一起抢先收看二分之一强网路独播版。我有听说除了英文之外，好像学西班牙话或是葡萄牙话也是很重要的，是吗？最近哦，除了外语还有什么最夯的这个第二语言？像意大利的话，我在读大学的时候，其实中文是最重要的一个语言嘛，那个时候我们叫做中国热嘛 Chinese Fever。 可是那个是十年前的事哦，2005、2006、2007、2008年大概这样子。可是现在已经退潮，可以说退烧了，对，没有那么的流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太多太多人学中文，学到好不好是另外一回事，但是真的是太多人根本没有什么竞争力。你要学中文为了 for 工作找不到工作，所以现在意大利最夯的语言并不是中文，而是阿拉伯文还有印度话。阿拉伯文的原因是因为你大家知道吗，就是意大利现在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恐怖分子嘛，所以大家有很多在窃听方面这个工作的机会，所以大家觉得说学阿拉伯文也许会好一点。但是我想跟大家说，你知道吗，阿拉伯文的方言比中文还多，所以如果你学标准的阿拉伯文，不见得你听得懂那些恐怖分子在说什么。恐怖分子带来商机耶。对，第一。然后第二个呢，为什么大家要学印度话吗？我觉得小珍刚刚说的没错，葡萄牙文跟印度话是非常重要的。因为很多专家说20年后世界上最大的经济体系不是美国也不是中国，而是巴西跟印度还有非洲的一些小小的国家，但是那个还好，所以大家都想就是赶上进度，然后学那个Hindi 就是印度话，但是印度话真的很难，对我们来说，巴西那个葡萄牙文，因为巴西他们讲葡萄牙文比较简单一些，所以现在葡萄牙文、阿拉伯文跟印度话全部都是意大利现在当火的这个语言。对，哎、欸，我上次有看新闻讲说，那个很多那个大陆的人，他们就是说去葡萄牙学葡萄牙文很远很贵嘛，他们去哪里你知道吗？澳门。葡萄牙。是葡式蛋挞吗？对，那边有很多现成的老师，而且花费也没有那么高嘛，都是蛋挞师傅嘛，顺便也可以教嘛，是不是？对，所以又做去糕点了，是不是？歪楼。其实，在英国也是阿拉伯文跟中文是流行的，但是如果你学中文的话，没有关系，就去中国还是台湾那个香港、澳门，就是也可以学得到，但是阿拉伯文就是问题开始了，就是真的很痛苦，因为如果你想要在国外学的话，你一定要去中东。就是那个阿拉伯还是 Iran 那样的，但是他们的文化 Iran 不是阿拉伯文，对不起 Iran 不是阿拉伯文、那福建的对，他们是三省的，但是那福建的国家因为他们的文化是泰跟英国不一样的，所以痛苦就是大痛苦吧。我一个朋友他去那边，他是学一年，所以他是去5个月，然后寒假回来英国然后回去，但是他 5月之后就回来的时候，他是说啊，我要每天在英国喝酒，因为他说生活 在那边太痛苦了，他不能喝酒，他不能找女生，因为那个是违法的，找当地的穆斯林教的女生，也是他不能去海边晒太阳，他不能穿短袖，他不能穿短裤啊，什么、什么都不能做，所以他说那个学语言是不错的，但是下课的时候就是回家看电视，没有什么可以做的。其实还好啦，看你去什么地方，如果你去杜拜比洛杉矶还放荡啊。对，那个是对，在太不好了，对，没办法。但是我发现在美国一样，就是最流行就是大家都在学西班牙文。对、你们不要学，因为我去哪里，我现在回去美国的时候，我就是我所有我的侄子、我的侄女，他们都是 fluent， 都是自然的可以讲西班牙文。可是我觉得也看城市，很多美国现在中文好好。对，你到加州啦、纽约啦这些地方、这些比较靠边边的城市，他们都喜欢学中文。现在，但西班牙文我是曾经有听过说一定要学西班牙文，一定要，因为西班牙文其实去全部的南美，所有的墨西哥人上来美国现在有一点断对啊，对啊，俄罗斯现在最流行的是英文跟中文，因为英文它是最基本的，因为其实很多公司有在俄罗斯开分公司，但是比如说他们是什么阿拉伯或者其他国家的，所以就是还是很难，所以他们都确定要一定要会英文，就是在俄罗斯跟当地人沟通。但是最流行的语言，第二种最流行的语言是中文，因为我们现在跟中国关系很好，然后我们也觉得是中国是一个很大的经济体，就是我们都相信，如果你会学你会讲中文，那你的工作机会也很多。对，而且
我觉得我发现，因为我以前也有做过，就是家教老师，我是教中文，就是我刚大学毕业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发现很多小朋友真的很可怜，因为他们都是被父母强迫学的，被强迫，就是比如说我最小的一个学生，他们是两个兄弟，还有他们的一个女生的朋友，哥哥是四岁，弟弟三岁，他连俄文都讲不清楚，我听不懂他讲什么，但是他的父母要求他们两个人学中文。哦，而且他们还要求我第一堂课我又跟他们介绍说，你知道中文没有字，就是没有字幕，只有字，就是汉字，所以如果他们真的需要学，他们必须学会怎么写。他们说没关系，你教他们。嗯，但是他们连俄文都不会，他们怎么会办法学中文？哇，太急了，这对父母。对，所以我就说，哦，我可能真的不要做，因为我真的觉得这个责任太重了。对啊。但是我觉得学一个语言可以从小开始学啊，就是给他这个哪一种的环境也是一个好的事情啊。像我现在每次回去美国都是要靠我哥哥、我弟弟要帮我翻译，我姐姐什么的，因为我翻译英文是不是，不是西班牙文，因为我全家他们都会西班牙文，但是我是来到台湾就是开始学中文，所以他们来台湾的时候就是要靠我，是不是？那回去美国，他们遇到墨西哥人或是去墨西哥什么的。他们，我就是要靠他们讲西班牙文，因为我真的什么都听不懂。你不会那个 Despacito 的那我只会 I like to eat a burrito carne asada taco panamito 这些而已啊，我都会讲吃的喝的。要一直念 menu 好吗？在法国现在也是很流行的，是也是学中文的。那我两年以前有我的孙子。My nephew, right? 侄子有来台湾，他已经有学过四年，但是他四年学中文，在法国学中文，就是每个礼拜两个多是三个小时而已。所以他来台湾，我才发现他什么都不会啊！哦，真的，因为问题是，因为他这个每个礼拜的三个小时以外，他没办法联系，也没有听中文，也没有，所以他来这里也是没有用，因为你需要住，你需要联，这最重要是每天联系。我有两个小孩，我的两个小孩从三岁多的时候已经会讲法文，因为他们从小的时候到现在，我一直跟他们讲法文，没有讲英文，是跟老伯，然后当然是中文是在这里学的，但是他们的法文非常好，没有什么口音，没有什么的，因为他们每天会听的。那你老婆会讲法文的吗？很少很少，比较少。但是我觉得他讲的法国的问题，俄罗斯也有这个问题，因为中文非常的流行，所以现在有很多骗子，像是一些来留学的中国的学生，他们会说他们是中文老师，他们会就是做家教工作，但是他们根本不会叫，他们不知道怎么叫。但是这个一回事，另外一回事，很多俄罗斯人他们就看到，哦，这个生意真的可以做，因为很多人需要学中文，所以他们开这些补习班什么的，然后都是叫现在学中文的学生，就是可能中文系还是什么系的学生，就是当这个补习班老师。但是问题的是他没有经验，他自己也不会讲，因为中文这么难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去查这个老师是不是真的会中文，啊，还是不会，还是他乱讲就巴拉巴拉就，哦，对。而且国外还有另外一个毛病，很多学中文的这个中文系嘛，大学他们是从古典文学开始，所以一年级我们学什么《论语》啊，我跟你讲，很多在意大利学中文的人，他们一开口就是论那个孔子一样，可是很怪，因为日常生活中根本你要喝咖啡吗？他们不会说，可是他们会说一些很莫名其妙的就古典文学的东西，如玉喝咖啡。对之类的，对。哎，所以换句话讲说，现在会中文的人可以去这些国家教。对，我们好有竞争力哦。中文很吃香。哎，那他们怎么算啊？他们一个小时的家教这样？赚翻天。这个对中文是最高的，中文台币的话应该是2000块，最少最少。一个小时。一个小时。最少。不好意思，那我先走了。预告之何处去？教学生。中文是最贵的，真的。而且你一定要跟他讲说，中文太难，所以一个小时不够，一定要三个小时。好会赚钱，慢慢要不要上24个小时？那另外算。其实现在日本也是很流行学中文，就是大家都知道，很多华人就是观光客来日本嘛，那大家都想要赚钱。然后接下来2020年
他们东京有 Olympic 开始，东京奥运，对对对对。那那个时候啊，日本也要做生意，很多赚钱。我们日本人觉得非常期待。然后呢，我这次回日本的时候吓一跳，就是我进去餐厅的时候啊，餐厅的服务生跟我说：“哎，方林光，你跟我说中文，我是日本人，为什么这样子？你长得不像日本人啊。”对，大家跟我说就是中文啊，还有里面有菜单啊，然后药妆店也是都会说中文啊，那这样子已经不像日本，吓一跳。对，然后现在去日本街头真的会讲中文的人好多，真的。而且呢，不要说免税店，各大药妆店里面都有。药妆店他们会请那种印度人，印度人也会讲中文。对，赶快看，会说中文。免税免税哦，快点快点呢。如果讲中文的话，就是我们日本人现在在日本很难找工作，可是会。会讲中文的话很容易找工作，对，很容易找到工作。我们也是这样子，对啊，对。就我刚想起来，他讲工就讲餐厅的故事，因为我们在俄罗斯就是在莫斯科，我不知道其他城市，但是莫斯科，比较贵的餐厅，比较高级的餐厅，一定会有服务生会讲中文，一定要啊。然后那个什么卖名牌的店，也通通都是会讲中文的。现在欧洲的精品店都是会讲中文的。最重要的东西是他们的薪水，就会讲中文的人的薪水比较高，一般的人高，对，一般的服务生。像找我一个朋友在意大利，他原本要在那个 Valentino 有没有工作？可是呢，因为他不会讲中文，就没有得到这个工作。因为罗马太多中国的观光客嘛。小优，你不用上语言学校，我就去那里讲中文呢。没有，我其实现在想起来，我之前去上那个语言学校啊，就是去美国才念了两个礼拜啊，哇，那学费两个礼拜啊，你们猜多少钱？两个礼拜，300万，然后一天三个小时，300万。啊，300万太贵了吧？一个礼拜大概，而且只上一到五嘛，这样就3万。三万，两个礼拜一个小时，一天才三小时，差不多哎，超级贵的，哪有？没有，我觉得超贵的。如果我知道有这种方法，我就用。重点是他还是接不到双语的主持。哎，那是因为我没有去留学。家里知道我们高中，意大利高中，每一个夏天一定要出国学英文，然后两个礼拜哦，我们的父母交多少吗？5000欧元，就是20万台币，而且每一年哦，所以你3万块算是还好，便宜。那个还有机票啊、旅费。对啊，我们以前在那个卫理女中暑假出去也都大概是这个价钱。哇，都要这样。真的啦，还是上网学就好了，上网学就好了，真的啦。其实学语言的门槛很低啦，哈，缴费就学了嘛。可是兴趣是很重要的。它主要是要方便呐，方便学，然后勤快学才会有效。对，每天要练习啦，学以致用啦。二分之一强的观众大家好。谢谢大家对型男的支持，记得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收看最新影片。